OK，我们开始吧。2021年5月16日，你今天吃的什么？400克绿豆汤，一草菇，300克碧根果仁，维生素 D 一滴，维生素 B 2滴，K2 一滴。你今天怎么锻炼身体的？冷，吃臀。你今天睡眠怎么样？六某某。吴某某，白衣吴，你学的最重要的一个观点是什么？知道了不做和不知道是一样的。你学的最有趣的一个细节是什么？蔡志忠就是学懂了市场营销的漫画家。你觉得最难的一件事情是什么？只见树木，放弃森林。你觉得最愧疚或生气的一件事情是什么？自己对营销有歧视。你最恐惧的一件事情是什么？自己无法学习成长。你最感激的一件事情是什么？朋友圈中朋友们分享的内容都很丰富。你未来想做什么？把营销和运营学会。